有玩这款游戏，刚错过今天这部视频，因为啊有免费的游戏扶贫，或者是免费的地铁扶贫。最头疼的主播他来了，扶贫还是扶贫？这嘛，小孩子才做选择，我全都要。先给他地铁来挣一波装备，然后呢再去他的游戏氪一氪。当然，荧幕前的你们，如果是想要被扶贫的话，那么点个赞，凑凑想看一下多少人开局先带上 AWM， 还有一个妹控，肯定能嘎嘎拿下。完了，地址先白给，我的座位忘了调。哎，问题不大，丝毫不慌，直接开始我们的第二局。还好上局什么都没有掉。哎，哪个小人自恋恋的手？听说啊，单发狙的伤害呢已经加强了，我们试一下。一枪一个小朋友，等一下敌人也是一枪一个小朋友。是吧，阿尔索，这看起来就像个人机，我还以为是人机，吓我一跳。直接拉到近点去打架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哎，还想轰我，吃我的燃烧瓶吧。哇，江湖上一比一单挑，你还凑什么热闹？服，烦死了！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我们的第三局。还有队，完蛋，我失血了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，扔个火星吧。完蛋了，我把人家的金 AWM 给弄掉了。没事没事，扶贫不了，还有另外一个扶贫。老游戏给他变个魔术，先给他搞个十连，看一下十连能不能出 AWM 的升级枪。龙白蛇的这个升级枪还是挺好看的，是蛇的足底，终极箱子就像一个葫芦，还是挺可爱的。哎呀，啥也没出，来个单抽看一下能不能出奇迹。不是吧，单抽就直接出了这个宝石，来点点赞，吸一波欧气。可惜一个宝石呢换不了东西，这个衣服啊很好看，可惜要六个宝石。升级枪的话三个宝石，飞行器的话两个宝石，背包两个宝石，小钱包就一个宝石。不过这些衣服皮肤啊在实战呢还是挺不错用的，这样是不错用。那么呢，球姐呢这里也准备 UC 的兑换码，大家浅浅的去抽一抽。如果大家都很喜欢 UC 兑换码，以后呢球姐准备多一点给大家，所以就看今天这部视频表现如何。球姐会给你们兑换码，你们呢只需要去到官方的网站 Mr. 版，并且用球姐提供的兑换码去兑换，就可以领取到免费的 UC 啦。球姐会在视频当中呢插入兑换码，大家就仔细的观看哦。把它掉下来了，弹的弹的，对。OK OK， 全部都被淘汰了。现在呢，先去救小姐姐。弄你吗？六。见了我，哎。